白饭的敌人。 曾说：“无空防，即无国防。”由这句话可知，空防的建设对国家的安全是多么的重要。我国当前对台海战略的策定，就是以制空制海和反登陆为着眼，在制空为首要的指导原则下，目前国军已经建立自动化防空系统。 增编飞行部队，换装高速战机、空运机，扩编英式飞弹营，部署天宫一型、麻雀飞弹与35快炮，更新战管雷达，同时更调整本岛外岛的防空部署和充实后勤支援能量。另外，国军更积极研制或购置高性能战机。 空中预警机、防空飞弹、战管雷达电子装备，以扩大直、管、通、情自动化防空系统容量，以提升国军制空战力。 多年来，空军在建军备战方面，一直依循现阶段。 保有绝对制空优势的要求下，无论在新型战机研发、换装和人员素质提升等各方面，均有长足的进步。国防部为了让国人了解空军战备整备的进步实况，特别安排了立法院国防委员前往台东制航基地参访。 访问团一行是由召集委员宣宇文率领，他们在国防部副部长、委员们首先在基地听取了工作任务简报，除了对基地担任战术飞行训练和战斗任务做深入了解外，并实地参访官兵工作执行情形。我们特别访问了基地飞行员常四位少校。 他说明了制航基地的战备任务，负责东南沿海征询以及训练的工作，而训练又分成两个方面，第一个是新进人员飞行员的训练，第二方面是成熟战斗机飞行员的训练。而这个训练呢，对于空军战力的培养呢，有极为重大的意义。所谓新进人员的训练呢，主要就针对观校毕业的飞行员，他们到我们基地来接受战术战斗机的训练。 而所谓资深人员的训练，是从各部队抽选优秀的战斗机飞行员到我们的战术训练中心呢，接受高级战斗训练。从这两方面训练呢，在以空军整个战力的培养呢，占了极为重要的一部分。我个人一直确信一件事情：精实的训练呢，才是作战胜利的最佳保证。而我们基地呢，也正朝着这方面来走。 希望经由踏实的训练呢，达成我们保卫台湾的最大目标。我们都知道，空军战力是国防上极重要的一环，而空军的实际战力不能完全以飞机的数量来评估。因此，训练一个真正敢战能战的战斗飞行员，绝非短短时间内一蹴可及。而制航基地。 在训练飞行员空中作战任务上，多年来已培育了无数优秀的战斗机飞行员，对我空军实战能力的提升有着莫大的贡献。在参观的行程中，立委们也访问了空军战术训练中心，并参观了该中心。 最近从美国引进的高科技空战演练仪，这套系统目前全世界仅有13个先进国家拥有，是最优异的空战训练装备。
的功能是透过电讯传递和配合电脑综合的分析能力，以影像显示战斗机在模拟作战的全部实况。举凡战机飞行的高度、角度、速度和战机攻击情形，均可以以数字、图形来显示在荧光幕上。这套系统除了可做单机演练、双机对抗乃至大兵力的演习，均能立即判定双方胜负，亦可作为教学上的检讨改进之用。这套高科技的空战实况录影系统的启用，将使我国空战训练的成效更精进、更扎实。战术中心和假想敌中队是专司模拟敌我战术飞行以及空军高级飞行技巧研究的发展中心和执行单位。如今配合空战演练仪的使用，有如虎添翼一般，相信在瞬息万变的空战中，必能以高超的战技歼灭来犯敌机。战术中心飞行员庄忠义少校说出了该中心训练的目的。空军战术中心成立于1977年7月1日，那么为了因应当前备战，我们必须训练全军的战斗机飞行员，提升飞行员的飞行学识以及战斗战术的层次。那么目前呢，我们已经有13个国家拥有 ACMI 这个装备。刚刚您问到的空战必胜的条件，我们有一句话说，空战出英雄，地形需办公。也就是说，空战的胜利，它的获得必须仰赖所有空地勤人员协同一致的精神以及合作无间的默契。总体来说呢，我们必须呢仰赖我们平常严格的训练。那么今天我们要训练一个什么样的飞行员？也简单的说，也就是说我们要训练一个敢战、能战、善战的一个飞行人员。在参访的项目中，赤航基地也特别安排立委们参观由假想敌中队所担任的战术飞行操演。首先是由2架 F-5 型战机操演紧急起飞动作，两架战机在2分37秒的极短时间内完成紧急起飞，充分显示我空军在紧急状况下的应变能力。接着是12架战机在空中分别演练小兵力拦截和饱和攻击等对抗项目，不但展现了 F-5 战机的优异性能，也凸显出我空军健儿的精实训练。操演的最高潮则是空中飞弹攻击科目。首先有一架靶机在高空中投下照明弹，接着有2架 F-5 战机在交互掩护下由掌机发射响尾蛇飞弹，一举命中目标。他们精湛的演出赢得委员们一致的赞许。这次的参访中使得委员们对赤航基地致力战备整备、从严勤训、从难苦练的高度战斗意志和昂扬士气给予极高的肯定。李总统登辉先生曾说，没有安全就没有一切。我空军健儿当身体明信，勤训苦练，为确保国家安全、全民幸福奉献最大心力，保证在未来复国的圣战中打第一仗、立